介绍有助于降低 Harris 县洪水风险的工具。从渠道到雨水滞留池到洪泛区保护 ，Harris County Flood Control District 对每个环节的管理目标都只有一个，即降低洪水风险。因为他们通过避免损失、扩大城市森林以及开辟人行步道和绿色空间等好处，影响我们的生活品质。减少洪水风险对我们的生活品质有积极的影响，请访问hcfcd.org 了解详细资讯。